哈。那我们这一期呢，来谈那个传统的那个化妆品呢，跟那个奈米化妆品的一个比较。那我们上一期呢，我们有提到说，奈米化妆品用在保养品并不是很恰当哈。那我之所以会这样讲，就是因为其实这个跟产品的吸收呢也有关系哈。那大家都把那个奈米化妆品认为就是说啊，它呢就是因为它的颗粒比较小啦，所以它的吸收就比较多哈。这个还有待商榷哈，还要考虑到其他因素，不是说你那个奈米化妆品就一定吸收比较多哈。那我把我们的那个毛孔尺寸呢的那个数据呢给大家，就是一般我们毛孔尺寸呢大概在40到100个奈米之间哈。啊，如果说以为说啊这样的话，就是那个奈米的化妆品吸收就比较好哈，这就不太对了哈。比如说第一个好，假设呢你的毛孔呢，只有40到100个奈米化妆品，但是你今天给的那个奈米呢是100奈米，那是通不过气压，皮肤的毛孔是通不过气压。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因为皮肤的吸收并不只有单纯毛孔径的大小。如果说单纯孔径大小的话，在空气氧气的话呢的大小呢，比那个化妆品的大小还小。直径还小，但是你的皮肤也没有办法自由进出啊。那为什么空气都没有办法进出呢？你的化妆品就可以自由进出了？那不可能的事情哦。那毛孔呢，只是一个通道而已啊，化妆品的一个通道而已哦。那细胞呢，它的吸收的一种路径吸收的模式呢，才是决定化妆品吸收量的多少的一个主体哦。那它这个细胞的吸收呢，不像胃肠一样，就是你给它什么，它就吸收什么，它吸收是有选择性哦。那即使是胃肠道，它也不是说你给它什么，它就吸收什么，它没有办法消化东西，它照样给你拿出来哈。那皮肤一样哦，所以说大家都以为说啊，我把那个化妆品抹在脸上，它就一定吸收哦，不对哦，它不一定吸收哦，它要看它高兴吸收哪一个，它喜欢哪一个，它自己会去选择哈。那如果说你用强迫吸收的方式，当然有一些是用强迫吸收的方式，就是从经由皮肤的强迫吸收。但是强迫吸收呢，就像你把那个土石榴灌进那个气球里面哦，那一灌进去的时候呢，就塞在那边，那个土石榴就在那个里面，它就永远不消化哦，你就把你的细胞给撑死了哈，细胞胀破了哈。那现在有很多那个化妆品呢，他们使用的是强迫吸收，皮肤强迫吸收的方式，所以说造成了很多的敏感的皮肤，因为那个皮肤的那个皮肤上面的细胞呢，都被破坏掉了哦，就是撑死啊，破坏掉了哦。那所以说呢，那个敏感的皮肤会变得非常多哦。那这个呢，我请大家注意一下，就是说，皮肤的吸收它有一定的方式哦，它不是说你要它怎么样，你叫它多吸收一点，它就吸收多一点，它就多吸收一点了；你叫它少吸收一点，它就少吸收一点，也不是说。像我们皮肤说啊，你让它光泽一点，它光泽一点；让它黑暗一点，它就黑暗一点哈。它永远呢是有一定的一个模式哈，它永远是有一个吸收的模式哦。那一般的时候呢，它大概呢都是保持一个恒定的状态比较多。要改变它，其实都需要经过一段的时间哦。那不会说它。在短时间里面，在某一个东西，你什么东西之后，它马上就改变了。你看，你如果说啊某一个东西它马上就改变了，那个都是暂时性的一个改变哦，就像我们抹酸一样哦。你把酸抹在皮肤上面的时候呢，把那个果酸抹在皮肤上，它短暂的时间里面会比较白一点，但是你在1个小时、2个小时过后之后，你再给它看看，然后甚至说保养做完了以后，你再给它看看哦，40分钟呢就差不多它已经恢复原来的状况了哦。所以说那个呢都是一种假象而已，它是因为那个暂时性的变形，蛋白质暂时性的变形所造成一些假象的，所以说这个呢东西呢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呢注意一下，就是说不可能那么快不可能那么快，它皮肤吸收它是有一定的方式的哦，皮肤的改变它有一定的方式的不是你说要那个改变就改变哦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说我们用那个矿物性的奈米化妆品来做那个防晒剂，这个东西我是觉得说比较有一点意义的
但是它的那个什么那个粒径呢，它的防晒呢是粒径越小呢哈，它防晒能力是越好哈。但是呢，我也不认为说粒径太小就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一旦它跑到皮肤的毛孔里面去，矿物质是没有办法分解的哈，它会塞在毛孔里面哈，那没有办法清出来。你如果清洁不干净的时候呢，塞在那里面的时候呢，那个皮肤呢会更糟糕哈。这个是我认为那个化妆品传统奈米化妆品的一个缺点哈。那最后一个东西就是说，因为奈米化妆品呢，说实在很容易进入那个食物链里面哈，这个是属于环保上的问题的哈。它可以溶在水里面，它可以在水中漂浮，然后呢被乙吃进去，经过乙的鳃里面吸收进去，然后呢就到那个乙的肚子里面去了，然后再进入你的肚子里面去哈。那这个是一个环保的问题哈。所以说呢，也难怪说那些欧美化妆品的那些会议呢哈，他们要做一个发动管制的一个动作哈。那我们今天呢这个主题就讲到这里。